早上的7:56啊，你来看看我们这位环保队非常辛苦的在这边工作，你没看到他非常辛苦工作，每天一大早在那边扫地，早上要扫3小时，下午要扫3小时，6个小时，总共赚26000啊，一个月呢休息5天啊，大概每个这个要每天平均时薪是150块钱在那边扫地啊。我的表妹陈商也是做这个东西，当年有名的红歌星啊，现在呢他有个66000的收入。我们红包厂他现在也是在这边做这种啊代正工，1小时150，做1天6个小时，他也是赚那个26000啊，跟那个这位啊大哥一样的啊，非常辛苦啊，早出啊晚上都要每天都要做啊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报道的那个做一行怨一行啊，26000的薪水非常辛苦啊，时薪150。